王先生贵姓？姓王。王先生，请用麦克风。姓王。王先生，您叫王源？对。你名字好哎。好。好。那就是我。爱玩吗？援交妹吗？就他。元哥，真的是你误会，教主真的是朋友，然后对不对？他们胡思乱想，当初怎么会最后选择了元娇妹？不是，最后怎么样分开？跟乔飞分开呢？哎，当初就是啊，因为我喜欢海贼王，好好说，身上是很多海贼王，哦，真的，然后家里也摆很多海贼王公仔，然后乔飞就说：“那你。”前面也是一只小叮当嘛，因为他喜欢小叮当。哦，我这个要求太过分了。哎呀，他长得像小叮当啊。他说，那就替他吃一只小叮当。我说，海贼王跟小叮当怎么搭配啊？真的很搭。如果我们在海水浴场，衣服一脱，海贼王帅帅，对不对？前面怎么小叮当啊？这家伙有点变态哦。对，应该是这样。主题不搭，就为了刺青。对，就为了刺青。刺青是最后的一根稻草，这只是压倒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啦。那他以前很爱乱发脾气哦，啊，脾气很差，是不是？哪有？我举一个例来，让我们感觉是有多差。就是在开车的途中啊，然后可能有点小争吵，小小的争吵也没有到很严重。时速大概60，他可以直接开车门要跳车。哇塞！我这是勇气可嘉，你这个是太刚烈了，吓到了，爆裂的个性，我后面车也吓到了，结果他真的掉了，那个我跟你讲，一手拉着他，一脚用力踩刹车，踩刹车，对，这么久多久没见面？就两三个月，两三个月哈，这两三个月内心中的一些话，今天给你个机会，当面跟他讲讲，就是，这能遇到他真的是蛮幸运的，哇，你的认识是在。FB，OK，、okay. 对，在 FB 的相遇，然后也很辛苦的在一起，排除到很多万难，是，因为有太多人追了，太多人追了，对，然后他也教会我很多东西，做蛋糕给教主的也是你啊，对，那现在愿意做马卡龙了吗？还不会，你看这没有心啊，没关系，师傅会，我有他都出家了，你还要怎么样？我没有是吧？哦对。很少看和尚这样穿的，还没点戒吧？那今天真正的内心的话，想要跟他讲什么？讲吧。就是乔飞，虽然我们分开一段时间，但是我觉得为什么要继续保持联络，就是因为我觉得我心中还是很在意你，然后想要借这个机会能跟他要求复合。哇塞！我跟你讲，这是铁了心了，哇真的，在电视上，这样所有在看电视，不好意思哦，我们小节目虽然小节目，收视率还算蛮好，对，收视户也蛮多的，可以在这么多女人面前，不是这么多，不是女人，这么多观众面前，大胆的讲出来，这是真爱哦。怎么了，康哥怎么这样看着我？不然我他回答他，我回答他，对啊，哎，我觉得我愿意。我不会有回应。决定权在你，是不是？他如果要求你，把电话簿上面所有他不认识的女生的电话删除，你愿意？愿意啊。封锁，你愿意？没问题。这辈子不再找援交妹。你们这辈子可以啊。没有缘分。是小叮当。是小叮当。小叮当。啊？是小叮当，那我就不答应了。不是乱讲话，做马卡龙，为他做马卡龙，学的东西，这可以学吗？可以哈，今天就应该带来啊。对啊，还没有成功嘛，还要很复合我们才要学嘛，不复合我们学马卡龙干什么嘛？那就现实了。好，那你要真的诚意跟他讲，走到他面前，这样才再有诚意，好吗？请。小飞，虽然分开一段时间，但是都为什么继续保持联络？就是因为还很珍惜你，因为我很正，也很正，对。因为我奶很大，
男也很大的，然后是真心的想要跟你复合，并且希望你能嫁给我。我的妈呀！哇 ！Oh my god！ 太快了！这么硬哦！就复合 OK 啦，但是可能结婚的话要大一点。结婚再换大一点，可以。不可以再把我一个人丢在路上。啊，不行吗？哇！哇塞，感动感动感动！这个非常感动，这个男人是这样子好，爱就要真正的真诚。不是岳母，你在哭什么？四婚年纪到了啦，幸好七七年。好，我们的掌声鼓励。